当队长被全员偷拍，好好还是被你拿捏住了。这个是和金靖车内聊天四分钟。想到的约会地点有多奇怪？我心中是想到天桥底下，天桥底下办公室，什么理发店啊？天桥底下办公室，理发店，理发店，记忆挺深刻。我还是觉得他跟金靖那个聊天四分钟，能看到坤坤的那种男孩子的羞涩。但我想那个捆仙锁，我想选二。哎，我选了，都选二啊。我想选二和金靖车内聊天四分钟。我也想选。你看了吗？选二吧。看了呀。我也看了，都上热搜了，能不看到吗？我自己选的话，我可能会选一。哦，一你是失败的，那么多人拍你。我跟你讲，他们都拍了照片，我还拍了视频呢，你都没发现。但是我觉得很好。我那段视频你没发，你有发吗？没用，没用过，没声音。哦，对，那配点 BGM 什么的，就是可以跟观众透露一下。其实那一天也特别巧，就是我们那天的任务设置是要，有一项秘密任务，就是这个蓝队都要偷拍坤儿。但是其实那天一大早我们去现场的时候，晨哥自己在车上，我就已经开始视频都偷拍，就真的在任务发布之前就看到那一段了。对对，就是拍的。任务发布之前，看来大家比较有默契，知道今天要干这个事儿。那你自己选的是一。让你们选吧，你们选。我们选，我们选二，我选二，选二吧，选二。因为确实很，我是选三，好玩。为什么我选三？他们两个选三，我们俩选三。哎，为什么？那举个手，选二的举手。好的，选三的举手。选一的举手，我选三的忽略不计。一比二比四。